声音很尖锐，异响很严重，这种情况就是齿轮箱的问题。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检查，打开外壳之后，里面就是这样的构造，我们把它全部拿出来。然后呢，我们分离电机，电机只要往左旋转，它就拿出来了。我们现在一层一层的来拆这个齿轮箱，看看故障在哪个地方。好，把它拿出来，最上面的一个齿圈没有错，然后齿轮没有错，齿圈没有错，齿轮拿出来。现在就已经发现问题了，这个齿圈它是负责调速，我们在切换快慢速的时候，这个拨杆带动这个齿圈上下移动，然后我们粉丝的这一个钩子呢，有一边没有勾到，这一边是勾到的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取下来，我们这个齿圈呢，它这里是有一道槽的，正常的情况是这样子的。我们在调速的时候呢，这个槽拉动这个齿圈上下移动，上下移动带动不同大小的齿轮进行旋转，就形成了快慢速。那么我们的粉丝安装的时候，它是一边在槽里面，一边在槽外面，所以它在切换快速的时候呢，有一边就产生异响，就是我们的齿圈的外侧这个凸起来的地方跟钩子产生摩擦，这个就是异响的来源，应该就没有其他问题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呢把它全部拆下来进行重新打油保养，直接倒出来。所有的齿轮我们已经是全部擦干净了，我们现在呢一边组装一边重新打油保养，用的是虎头牌的专用电动工具润滑油，它是全合成的。电动工具润滑油分为两种，一种是长效，一种是高速。电钻、电扳手、角磨机这种呢就使用高速的润滑油，电锤、电镐我们就使用长效的润滑油。我们先安装最底层的这一个齿轮座，在里面打上润滑油，这个润滑油挤出来之后，它是类似于这种粘稠的膏状，直接在底下起码放入齿轮座，接着安装齿圈。这个齿圈呢有凹槽的地方向下，这个是起到调节扭力的作用。凹面朝下放下去，接着安装齿圈固定销轴。接下来安装的是小齿轮5颗，先放进去再打油。从现在开始，每一层的齿轮呢，它的油就不能打多了，打多了的话，它会造成粘度过高，然后呢，增加电钻的负载，声音会沉闷，也会更加的费电。安装齿轮座，这个油不抹开没有关系，一会儿转起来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均匀的散开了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安装这个调速齿圈，这个调速齿圈它是一面平一面凹，平的这一面朝下，凹的这一面呢，跟最上面的齿圈的凹进去的地方它是对应的啊，这样是可以锁死的。如果钻反掉了，那么又会导致空转。放进去之前，我们在槽内打上一点点油，因为它这个齿圈呢是转动的。安装这个拨档的挂钩，一定就是刚刚说的，这个钩子要勾在齿圈的槽里面，先把它放进去，再来进槽。像现在呢，它是2个钩子都在槽里面，我们推动这个拨杆，它这个齿圈就会上来，然后我们旋转它，它是可以正常的转动，这样是没有问题的，也不会脱槽。那么这个就是安装正确了，我们把它放下来，接着安装齿轮，打上润滑油，这么多足够，把它抹在中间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安装齿轮座，中间有一个销轴，然后安装最上面的齿圈，安装最上面的齿轮，再打上润滑油，这么多油已经是足够了。现在是这一个齿轮箱盖，这里对应这个槽放进去之后呢，旋转它就已经是卡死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组装了，先安装快慢速拨档，电机和齿轮相对接，如果一次对接不进去呢，就轻轻的摇晃2下，好，进了，然后再往右一拧，它就已经卡死了，这样子呢就不会掉。重点说一下这一个小铁片，这个小铁片的安装呢是凸起来的地方朝上，从这个地方放进去，放好之后呢，直接安装电机和齿轮箱，直接放好。放好之后呢，轻轻的摇晃，它是不会动的，这就是装到位了。安装开关，所有的线呢一定要走到槽里面，如果不走到槽里面呢，就会被外壳压断。好，这样没有问题。安装开关的拨档，轻轻的抬起来一点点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安装上盖，没有问题。通上电源测试，我们现在调的是快速，声音非常的正常。我们现在调的是最大的扭力，用手抓住。抓不住，调小扭力，正常慢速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钻呢，它的故障就已经解决了，异响的原因就是调速齿圈有一个钩子没有勾上。好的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云南昆明粉丝的支持。